好，我们来看下面一道题目 ：A、B 两地相距100千米，甲、乙两艘进水速度相同的船，同时从 A、B 两地出发，相向而行。相遇后呢，继续前进，到达 B、N 后，再沿原路返回。已知第一次和第二次相遇地点相距20千米，我又知道水流的速度是每秒2米，那么船的进水速度是每小时多少千米呢？这是一道北京重点中学小升初的一道真题。那么对于这道题目来讲，同学们你要好好想一想，你怎么能从它的条件出发来得到我需要的结论呢？这里面没有给第一次相遇地点和第二次相遇地点到底在哪里，只给了2次相遇地点相距20千米。那这时候就要想了，这个第一和第二次相遇到底在哪儿呢？我如何确定它的位置呢？如果这个我能确定，剩下的其实就好办了。那下面如何确定这2个相遇地点，可以说有很多办法。画线段图当然可以给，而在这儿，佳佳老师给介绍另外一个确定相遇地点特别好用的东西。同学们知道是什么吗？也是一种画图的小技巧，叫做流卡图。流卡图是什么呢？就相当于在拍很多照片，然后把照片给它摊开来，所以它是把时间的轴给加进来，而使得整个运动的过程越长。流卡图是这个样子的 ：A、B 两地相距100千米，我也不知道哪个是 A， 哪个是 B， 不妨假设上边是 A， 下边是 B。而在这道题目当中，相信同学们也发现了，到底 A 到 B 是顺水还是逆水，跟这道题没有太大关系，因为2个船反正总是一个顺水，一个逆水的。不妨我们假设 A 到 B 是顺水，那么对于从 A 地出发的甲船来讲，它肯定是要先走一个顺水到达 B 地，接着再走一个逆水过去，而我们知道这个代表的就是它的时间，所以此时我们能够知道的就是它过来的时候走了一个时间是顺水的时间，而返回去再走的应该就是一个逆水的时间了。而我们又知道顺水的时间和比逆水的时间肯定要长，对不对？所以它的路线一定是先走一个短的时间，再走一个长的时间。而对于这个从 B 地出发的乙船来讲呢，它一定是先走一个逆水，接着再走一个顺水过来。而每个船走全程逆水所用的时间和顺水所用的时间应该是分别相等的。不妨假设顺水的时间是 A， 那么这一段就应该是 A， 而逆水的时间是 B， 那么这一段就应该是 B。所以此时的相遇地点第一次是在这里，是靠近 B 地，而此时上下的比例就是 B 比 A。那也就是说，这个相遇的地点应该是在全程 A 加 B 份靠近 B 点的地方，整个的全程是 A 比 B， 也就是这段是 A， 这段是 B， 所以它的相遇地点距离 B 地的距离应该是 A 加 B 分之 A。那接着再来看第二次相遇地点，那就在这里了。这个逆回来的过程就是 A， 这是一个顺水的全程是 A， 逆水的是 B。我们知道整个2个船走一个来回回来的总时间一定是 A 加 B， 前面 B 后边 A， 前面 A 后面 B， 所以这边呢仍然是一个流卡图。那此时我们会发现，这个相遇的地点和这个相遇的地点其实就是调换了一下位置，做了一个上下的翻转的过程。所以我们能够知道，这2次的相遇地点应该是一个对称的。那既然有了这样一个结论，剩下的就很好办了。2次相遇地点是对称的，而2次相遇地点之间应该相距了20千米。那说明什么？剩下的就应该是80千米，两边对称，各是40千米。好了，那说明第一次相遇的时候，顺水走的应该是一个40加20的60千米，而逆水走的就是40千米。
所以两个的速度之比也就出来了。那说明顺水和逆水的速度比就是60比40的3比2，顺水比逆水应该是3比2，而我们又知道顺水和逆水之间应该差了2个水速，一个水速是2米每秒，2个水速自然就是4米每秒，它们之间要差出4，所以得到的是12比8，也就是3份和2份差的1份是4，所以3份是12，2份是8，那么传速就是它们俩的平均数10，得到的传速是10米每秒。但是不要忘了，这还有一个小陷阱，因为此题问的是多少千米每小时，所以米每秒还要再化成千米每小时，得到的应该是乘多少3600，因为是秒嘛，1个小时3600秒，再除以1天，得到的是36千米每小时。好，我们来看一看，这就是刘卡图的一个清晰的图。接着我们来看解题过程。由刘卡图可知，两船的相遇地点关于终点是对称的，所以第一次顺水是走60千米，逆水走40千米，这应该是60得40千米，所以顺水与逆水的速度比是3比2，那么顺水的速度就应该是12米每秒，逆水的速度是8米每秒，传速就是10米每秒，化成千米每小时就是36千米每小时了。对于这道题来讲，同学们会发现，当需要确定相遇地点的时候，可以说刘卡图是一个特别好用的好帮手了。